般无奈，一念昙花白。我叫罗明月，你是蓝彻，你是我爱的人。虽然你脾气大任性，读书也不多，还动不动就跟我使小性子。不是，全是缺点。可你也正直、善良、勇敢。你我自幼相识，我已许你十年。即使你现在不记得也没关系，我依然不会放弃，因为你是我遇见过最好的女孩。我这辈子也不想和你分开。小的时候不是笨嘴笨舌的吗？怎么长大了还会说起来了？你说什么？小妖怪，我回来了。你都记起来了，还是大理寺正清？怎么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呀？要我说，你这官儿还真像是花钱买来的。那你刚刚，难道就许你骗我，还不让我骗你一次？最不该和你一眼沧海，换完半无奈，一念昙花白，生意很欠债。